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的视频跟以前不太一样，今天不是教学视频，今天是开箱视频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陶老师。今天来看看陶老师的开箱视频吧。好，大家看一下这个，这是我专门找人帮我做的，或者换一句话说，是我定做的，陶老师定做的。定做是今天要学的第一个生词，意思是按照要求专门来做的。比如陶老师的儿子满1岁了，他给儿子定做榴莲口味的蛋糕。我要定做一套西服。好，定做东西，我先要找商家，然后跟商家订货。订货就是跟商家说，我要这个，不要那个，我要这种款式，不要那种款式，我要这种颜色，不要那种颜色，等等等等。然后需要给商家付一部分的钱，所以订货的时候需要交定金。他向我们公司订了一批货，大家注意了吗？刚刚我说的是订了一批货，那么订货是什么词呀？对，离合词。还没看过离合词讲解的同学，大家可以点开这里先看一下。刚刚说了，订货的时候需要给定金，定金也可以叫做预付款。预付就是提前给，款就是钱，你先给商家给一部分的钱，这个叫定金。比如我需要交3000块钱的定金。好，我订好货了，交好押金了，现在需要做什么？要等啊。喂，现在商家给我打电话说，我的货已经准备好了，那么我现在要去取货。取货是今天我们要讲的第4个生词。现在目前取货有2种方式，第一种是像我这样直接去他们店那里自取，所以我们可以叫它门店自取。自取也可以说自提，你要门店自取还是寄快递？另外一种是寄快递，让快递员直接送到你的家。好，我现在拿到货了，那接下来做什么？当然是打开看看我的货怎么样。现在我要开箱。为什么说开箱？因为现在很多商家或者是快递公司都是用箱子包装，然后寄给你，所以叫开箱。大家看我订的是什么？我订的是相框，是一个吗？不是，是2个。你们觉得这个白金好看还是黑白的好看？请在评论区里面告诉我，好吗？我已经开完箱了，那么接下来要做什么？是要拍视频，介绍给你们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这是第1次尝试像 vlog 那样的教学视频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在评论区里面告诉我。对了，别忘了告诉我黑白的好看还是白金的好看。当然也记得关注一下陶老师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次见，再见。